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森彤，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的女生给女生上门维修第5期。我宣布，这是我最尴尬的一期。书接上集，在修完千金小姐的电脑之后呢，当天就有一个姐姐找我，让我帮她上门组装一下电脑，因为最近双11嘛，买的配件都比较便宜。那我们在出发前一定要先吃个饭喽。不急了。哎，怎么还不听话呢？把梨取出来。家里没有勺子。辣条少不了，再加一个 VC， 开始炫。推荐大家这样做一下，真的很好吃，吃起来就像烤红薯一样。但是它非常的奇怪，电源也没有，硬盘也没有，所以我只好拿了自己一套卖给他。出门。今天这个姐姐她觉得太远了，就主动过来接我了。装电脑的。好的。哎，要不坐前面吧？好。我们这个小区还不是很好，那边出去。你是河南的吗？对。怎么了？没有，你说话没有河南口音的。你也河南的？我跟河南一边，我在山东。好家伙！我还有一个手那个。这个你能拿下来？能拿。哎呦，你家猫长得怪好的，那是尿吗？不是，脱皮后的。哦。OK。真的，山东的出来的特别少，基本上在南边很少能见到山东的。真的？我初恋就是山东的，然后但是他不咬人。当时7、8年前，初恋是那个山东济南的。一会儿了，给人家腾个地儿，没有眼力劲儿。哎，你可以坐床上。怎么可能坐得着？太离谱。它就是跟那个拼乐高一样，就是对着口。你坐那上面装什么？啊不用，不得劲儿。都没可厉害了。录视频，再绕一下。有没有他现在还不过来啊？我靠，这个电源太大了吧，会不会放烟去？哦。电动螺丝刀一般粗一些。电动的好用的。电动的。肯定好用，它装电脑省劲儿。对，太对了。不是你这做多累呀！这得劲儿。不难受。不难受。那我不难受啊。你不难受啊？你不往那边坐。还没有颜色。现在人在这不就要家暴了？我跟你说。家庭暴力，谁打谁还不一定呢。太对了。那卸发的拉一下吧，我给他拉一下，不然他自己不会清理。啥呀？拿雪刷。牙刷子也可以，牙刷子不能好用吧？对，那有那不要了牙刷的一种。那你的牙刷吧。洗回头接着用。牙刷看着也怪新的，呀，这合适吗？咋刷牙？刷牙。刷一下，它有点脏。这个线离不离都没关系，是往里面先塞了没事。没事，我可以就是尽量帮你理一下，因为它不是全模组的嘛，它难免会有点乱。你的显卡了？显卡了。你别说你没显卡呀。零吗？你给我发的一共就这43块几。你看我这不是你这那个是淘宝没发，我去领快点。你为啥不想着把外头不难受？靠，腋毛没刮。
你直接把我说到了，没有事儿，这有啥？不行不行，有点辣眼睛儿。你这样不难受啊？不难受不难受，不难受。被你说笑了。把我整一愣，你突然就这么坦诚的一说。切。是吗？你不好好吃饭呢。现在不。好嘞。这个狗玩意儿不是好闻东西。是的，这怎么会这样？线不对。要转换的是。对。这买一个那个啥 DVI 转 HDMI 或者 HDMI 转 DVI，那个是双向转。我有闻见臭味了，他妈不甩屎。对呀。你闻见了吗？闻见了。我也闻到了，好臭呀！所有猫拉屎都这么臭吗？还是就欧阳拉屎臭？所有的都这么臭。对，人拉的粑粑也臭。那没他这么上臭啊？都臭。内存条好像用不了，可以拿去退货。你的内存条不行。你的内存不行。你的内存条这是，你的内存条买的是英特尔专用的，你这是 AMD 的平台，你知道吧？我那个内存条。你这个内存条，10代、11代、12代的 CPU 以及 DDR4 英特尔主板，你这是英特尔专用的，不包含 AMD 主板，这个是 AMD 的。你做系统，这个跟这个内存条有关系吗？它不亮机，我怎么做系统啊？你这样想。可是内存条这个东西不是可有可无的东西吗？内存条这个东西不是可有可无的，它是就是电脑的3大件必有的。电脑3大件。原来很多电脑都没有，我原来老电脑都没有插内存条的。不可能没插。真的。笑。赌他一把。都这样了。武汉人做生意啊，你知道吧？他不跟你讲，你不买算了。哥，你回头再买个8 G 的插这儿。不要再买这个，不要买那个银爵了。不要买黑爵了，买银爵。一会儿就好，绝对的。装完系统之后，我就想帮老哥买一下内存条，因为我怕他又买错了。然后就发生了最尴尬的时候。音乐卡里边有这个，你用过吧？什么都没有用过呀？什么？我给你算一下账哈，我粉丝最喜欢看我算账了。装机是50，然后系统是10块钱。然后因为是买的我的那个硬盘还有那个电源，硬盘是100，硬盘80，电源100。180。本来是90，这个哥非要多给我10块钱。240。对，因为你是送过来的，没有路费。好，那个。哦，我忘了，忘了。算完账就口头已经结账了。口头结账。对，我都忘了。就是县城的这块面积，如果跟整个建厦比的话，建厦应该比它大200多个吧，或者300个呢。好尴尬呀！那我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不介意的话，可以给我一个3连哟，虽然拿不了什么好东西，但可以让我每天多吃1个鸡蛋哦。